是老皮，欢迎收看第81集《我的世界对战》视频。今天啊，让我们来找点刺激玩玩。老皮我今天准备用毒液加猪中的吞噬来挑战一下《我的世界》中的苦力怕，让我们来看看二者的碰撞能给我们带来什么不一样的火花。红方是我们的吞噬军团，另一边的蓝方嘛，当然是我们的苦力怕军团了。让我们拉开玻璃开战吧！我去，不是吧？才一个照面，吞噬军团就倒下了大半呀！这苦力怕有这么强吗？这个结果还真是震惊到了老皮我。不行不行，再来一局，开战。好吧，一如既往，吞噬大军完败。老皮我只好心不甘情不愿地宣布，苦力怕军团取得了本次胜利。好啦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小伙伴们还想看哪些生物对战？欢迎评论区告诉老皮我。我是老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